看我们的张大神倒着过。好了，后边，这个。往那边，兄弟，稍微往那边，兄弟。这不是视频倒放啊，看他的倒档灯也亮了。你们接了。麻掉，好了，大队休息了。好，音速走。要出来了。好了，阿切了。可以。师傅，你们是哪个驾校毕业的？农大。农大，你们驾校教过这个桥那个？你教过没教过？自修。